政治的消息来关心的是，在中共呢，伫咱经济海域来设置油平台，咱总统府是真批评，要求因爱赶紧来停止运作。也那学者是分析讲，在中共呢，就是咧进行普色地带的作战，建议讲咱应该会当派公务船去到遐个细细的来强化咱的海域意识。呼叫中国海警船3102尽速离开我方水域，否则我船将依法采取必要行动。战前则传出中国海警船想要走入去咱东沙海域，去互海巡监控赶走。即马根据美国国防政策团体詹姆斯顿基金会所发布的报告，中国伫离咱东沙群岛限制水域敢若48公里的所在，强强设置钻井平台、侦探石油甲天然气。总统府批评中国严重冲击国际秩序，要求马上停止相关的非法设置甲开采活动。违反了国际法律的规范，也严重冲击国际秩序，即刻停止在我国在内区域各国经济水域从事非法设置与开采的活动。调查立委讲法同款，立委强烈谴责中国船入侵台湾专属经济区域内钻探的行为。哪位认为中国违法探勘是要切取咱的底线，恐惊会让两岸关系愈行愈远。典型的在灰色地带进行政治的动作，这是台湾的底线。中共应该立即停止违法的钻探，否则会让两岸的关系是越走越远。这是赤裸裸侵犯我国主权及海权的做法。我要求政府要透过海巡及外交手段，全力维护台湾利益。学者分析，中国故意选伫东沙限制水域外的经济海域钻探，会当闪开互人经济赶走的红线，佫会当透过无明确的地带手段对台湾增加压力，互咱的主权空间变无明确。建议透过科研钻探、海底研究等公务船，增加伫这个海域活动监控中方。我方的公务船舰的活动，去一方面监控中共的活动状况，二方面是透过这个方式去强化我方的主权伸张，因为它还没有进到我们的禁限制水域的时候，强制执法会有它行动上的麻烦点。学者是讲，虽然咱方会当选伫东沙附近的专属经济区域强制执法，不过也有可能会互中国有借口相关金马地区的争议。建议咱方也当伫附近的区域进行侦探行为，建立海域意识，强化咱方主权的主张。记者采访报道。